我希望我的女朋友能够看我手机，因为我觉得谈恋爱嘛，坦坦荡荡，不要遮遮掩掩，那不然还不如不谈恋爱，一个人也蛮好呀。这个话引发了他们这么多好奇心。十七号，如果说就是你给我看，我就不要看了。哎，因为我觉得你肯定已经处理干净了才会给我看，就我就喜欢这种，你不让我看的情况下，我偷偷的看，就是会比较刺激一点。这都是老运动员，老运动员。这个两个九段在对话的，给看都不要看，一定要偷偷看。我指的是随时。那你看不看别人呢？对呀。哦，不会偷偷看，有可能我说，哎，那我们手机看一下吧。两个人每天下班回家互相交换手机，验个货。史密斯夫妇那个。吴婷，男嘉宾你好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你看手机，你一般是看什么内容？看微信聊天记录吗？我一般会看淘宝购物车和微信聊天记录。你好会啊，你怎么知道要看这个东西？就是现在女生都看购物车，看订什么酒店，都不会看聊天记录了。买过什么东西能买给别的女生呢？如果买的项链没有送给你，她就觉得哎，你送给谁了？哦，陈老师在想什么呢？我想我没有淘宝账号是对的。二号，你在女朋友面前是属于那种比较透明，对吧？那你一般比如说你去哪个地方呀，或者是干什么了呀，你也会都跟女朋友经常汇报啊这种？对，我会汇报，因为我觉得谈恋爱就得有谈恋爱的样子吧，否则单身也挺好。什么叫谈恋爱就要有谈恋爱的样子？你认为谈恋爱的样子是一种什么样子？心目中谈恋爱就是应该坦坦荡荡，两人不要处处设防，好像觉得哎，你防着我一点，我防着你一点，那多累啊。有些事不叫防着，人与人都是有一定距离的，一般的泛泛而交的那种朋友距离远一点，哎，工作伙伴可能近一点，男女朋友更近一点，但是再近一点它也是有一点。对呀。